玻璃乡的金针花季一直都是台湾旅游胜地，每到了花季期间，引来大量的车辆，部落间的道路窄小，容易发生意外。富里乡代表沈永成就在质询时提出，希望公所能够在花季前在部落及道路设置五面反光镜，维护部落族人及游客的交通安全。富里乡的金针花季一直是台湾旅游胜地，每到花季期间引来大量的车辆，部落间的道路狭小，很容易发生意外。富里乡代表孙永成在质询时提出要求，希望乡公所能够在花季之前在部落以及道路设置五面反光镜，来维护部落族人以及游客的交通安全。花季一直到要他们要回的时候，一定要经过复兴部落嘛，六十之山那边是啊，外地人啊不晓得那边是有小巷口，他们开车都很快啊。还有那个机会所那边也是一样，如果丰年期的时候啊，都很危险啊。所以我那边也要有建议，你们建设科啊，有要反光镜要设立有五个位置啊。啊，我说装置四个位置，啊，希望这个重视一下，这个人命关天啊。因为那个小复兴部落的社区啊，小巷啊，如果你没有设立这个反光镜的时候啊，外地的车子下去，或是有的往内进来的车子啊，很容易擦撞，所以这一点要重视一点。另外，富里乡民代表潘务本则是提出，山上的两座蓄水池能否在花季前完工？希望这两座蓄水池能够在花季期间来使用。富里乡公所建设科长说，会后会再与相关单位进行会勘。蓄水池的部分目前不会在花季前完工，但是都是在施工当中。花季期间一定会跟玉里分局联手一起来维持交通安全。记者高双双富里采访报道。